那个年代就是两个比赛嘛，一个威廉波特扫棒青棒，一个就是琼之杯。在那一段时间啊，全台湾的人都会注意这件事情，所以大家那时候小朋友的时候呢，当然心里会有一些憧憬，如果将来有一天我也能在某个方面能够这个站在那个舞台上啊，能够背着大家的期望去这个努力，应该是一件还爽的事情。不过我记得我第一次站在当时的中华体育馆，感觉那个球场是很模糊，因为没有在那么大的体育馆打过球，然后再来中华体育馆，就是好像只有这种最高殿堂的这种球队啊，才有资格在那边比赛。然后那时候馆内还可以抽烟，你可以看到那个馆的天花板有云有雾飘在那个屋顶上，因为人多，空调冷气有点不足，所以这个厂商呢就在门口发扇子，上面有他们的广告，所以几乎全场每个人都有一个扇子。那我们说打到最后焦灼的时候呢，我还记得我切入一个中距离跳投进了球，我们分数反超，一反超没有两三秒的时候，头顶以为是那个雾掉下来了，抬头一看那个扇子擦从四面八方这样子射出来，然后比赛还停了一下再收扇子。当初在设计这项运动的目的就是这样子，他必须要通过承担、合作、分享、牺牲等等，这个团队才有办法创造出最大的战力。所以年轻球员，你一定要清楚知道，你现在打的是篮球，而不是跑100米个人。当你在全力的冲刺的时候，你不要忘记了，还有刚我讲的那些因素在，才能够大每一个人最快的速度才能融合在一起。